经向主管部门了解，按照中国动物园协会和美国孟菲斯动物园之间达成的大熊猫合作研究协议，双方合作于今年4月7日到期。美国孟菲斯动物园已于4月8日举行了欢送仪式。下一步，美国鱼和野生动物管理局在4月12日结束大熊猫丫丫和乐乐出口许可证的公示之后，将按程序研究发放出口许可证。中方现已做好接返大熊猫丫丫回国的各项准备，并将与美方合作机构加强协调，完成运输前的健康评估。在许可证发放后，将以最快速度将大熊猫丫丫平安运送回国。目前，中国动物园协会的专家和北京动物园两名专业技术人员在美与孟菲斯动物园共同开展大熊猫饲养护理工作，已基本掌握了大熊猫丫丫的日常饲养情况。目前，丫丫除皮肤病导致的毛发脱落外，整体状态相对平稳。中方已从隔离检疫场地、饲养场地、饲养方案、医疗保障、饲料供应等方面做好了迎接丫丫回国的各项准备工作。